在上一次，我们是了解到药师如来的第十一大愿德妙饮食愿，那我们还没有细细的去了解它。总是呢，我们人呢，有句俗话说啊，民以食为天嘛，那又讲到食饭风地大，当然还有所谓的饮食男女啊。那这些都是在讲啊，我们生命存活下去，基本上就是要有这个基本需求，就是食物、进食。那上一次有跟大家介绍世间食跟出世间食，也就是有断食、触食、思食、视食、禅悦食、法喜食、愿食、念食、解脱食。那前四识是世间之识，能长养生死的色身；后五识为出世间识，能资益法身之慧命。这里面呢，我们不了解在哪一界哪一界有什么特别的特色，所以呢，经论里面有讲啊，断食啊，就是我们这个。欲界特别的欲界众生，他有四识，而以断食为主。因为我们娑婆世间的众生呢，吃了又饱，饱了又吃，吃了又饱，饱了又饿，反正一段时间一段时间就得进食。然后进食呢，又不是只有食物，它还有衣服、感觉上的需求，还有精神层次的这种满意度等等的这些呢所以欲界。就是最为粗糙的那色界呢，它具有三识，而以触识为主。有的人想说，诶，那为什么色界是触识？因为色界的众生呢，他对于精神的这个地方已经稳定了，所以他已经不再像我们需要这样一段一段时间的进食。那这里面呢，这个触还是属于他在欲界的时候的修行。那舍弃掉粗糙的部分，而进入到比较细腻的，那里面也是有意识的部分，也是有思维的部分，但是呢，它基本上还是身心跟意识结合起来，是以触识为主，它有三识就是触识、思识跟视识，但是以触识为主。所谓的触识就是果报的意思啊，它有，因为它的修行，所以它最后能够提升到这个果报。那鬼趣的众生呢？鬼趣的众生，他有四识，但是以思识为主，也就是鬼趣的众生呢，他有思想上的记忆，他并不是有真实的这个色之身。所以，像我们说，拜祖先呢，或者是。你拿那个什么行类呀，等等去拜行呢，去所谓庙寺啊，庙啊，在庙里去拜这个神的时候，你有没有看他真的吃？没有看他真的吃啊。可是呢，他是思食，所以有的东西啊，它的味道特别强。比如说像我们出家人在寺里呀，那每天有初食那初食事实上是。世尊因为要度一个这个鬼呀鬼子母所以因为鬼他们都是一直要进食的，那世尊跟他讲一些因果，他了解了之后愿意受持这个斋戒，可是呢他还是很饥饿他是要有热腾腾的这个人血热腾腾的这种。肉品才为他的最殊胜、最好的上等饮食。那世尊跟他讲度化之后就跟他讲那寺院的僧众只要声闻众有我的弟子在的地方，只要有法流传的时候，都会就是布施给予你食物。所以在这个思识他们是以思识嘛，意识上面的思念所以都会有辨识真言，然后告知他，你只要传呼出去，
那供养什么什么什么，他们就收到了。所以一点点米饭是不是变一切啊？七粒米啊，就这样，我们有辨识真言嘛？那七的倍数啊，那观想啊，变一切，如水也一样啊。所以啊，鬼去众生有这个四识，但是以四识为主。那所以我们讲说，你拜神明公嘛，恁兜客恁兜听头的神明公嘛，吼、哦。神明是神明啦，公妈是公妈啦，吼、哦！啊，恁的公妈讲累世有偌济人，哈、啊！你从打从知道有生命的个体啊，你们族这个家族啊，不管是阳世、里世、灵世，它有多长、多远、多久、多少人？我们再来看，这个唐山过台湾，当时两个人结婚到现在，如果十代的话。十四代人，安尼偌济人，上百呢，对不对？好，那你如果说看再往前推到清朝啊，好，在之前啊，唐宋明清嘛，好，那再往前推到上古时候，那有多少你的这累世父母？啊，你跟他那两碗菜啊，饭菜，安尼敢有够？敢有够分？当然有一些已经投胎转世了啦。对不对？但是如果说你以数字来想来讲，怎么够啊？你那是周神那么几刚干完给啊，来画帕拉肯就等我相机啊，是不是这样？所以那个是私识啊，鬼去众生呢、啊、就是私识。你有那个意愿呢、啊，你辨识他就会思念，然后只要那个味道啊，一有那个味道啊、哦，然后他感受到了，他就可以保。是这样的，那师生呢？师生的畜生呢？就是很多是师生的嘛，那种呢是以畜食为主，它要跟水气有所因缘结构圆满的时候才会有。那这个是从食物上面呢，这个药师如来，只要众生呢，他饥渴所恼。他生活困顿，有饥饿、口渴这种恼害，他都愿意施给他相应于他、适合于他的这种食物，那让他能够得闻我名啊！他知道这是药师如来，那记得药师如来。毕竟啊，菩萨打从他发菩提心开始，到毕竟成佛中间呢、啊，这经过是多长啊？那我们再开讲这个十二大愿的时候有讲，其实众生呢，尤其冥界众生看到的是每个人的法身精神层次，所以冤亲债主，你从这个几百年前啊，跟他两个厮杀结构的因缘的冤亲债主，会不会这样子慢慢超越时空，连续剧的这样一直到你此生此世还在跟你。旁边，你欠我，你欠我，这个并不是你改变了，你变装就可以免除的。所以，我们生命里面确实是有所谓的这些精神层次的。那这些来讲，他为什么这些众生得闻我名？因为他们从累生累劫开始，如果有跟这个菩萨有接触，你有发起菩提心，你有布施供养之心。跟众生结缘，来生来世在碰到的时候，其实那个是自然不可说、不可说、不可思议啊。那样子的结构，他自然就会啊有善心，然后他自然就会慈悲来看你，他自然就会跟你有好缘。有的人就是缘结的广，但是我们今天是因为慈悲修行啊，所以才。广施众生，并不是为了我要给你结缘，这个概念应该很清楚嘛。所以得闻我名，当然就知道啊，药师佛啊，就是过去生过去世施给你食物的某一位善心人士，或是哪一尊菩萨。那如果你能专念受持啊，你这一心一意的专念受持于这个药师佛的名号，那就会感得这个药师佛啊跟你。相应，那相应就会有上妙的饮食来让你饱足。那这个地方我们
有些时候我们读经典就觉得会跳场啊，这怎么可能呢？那我们说有没有可能？其实这个不可思议啦。比如说今天我们大家是不是同参道友，我们同聚一堂嘛，是不是一起研究药师经？那一起研究药师经，你现在认得我是这个样子，对不对？是不是啊？我也认得你是这个样子，那么彼此互惠原则嘛。有的时候你来听闻佛法，那有时候你来做义工啊。我认得你这个样子，你认得我这个样子。那我们是近未来际都是要成佛的，发菩提心的，一起修行的人，来生来世，他自然就会有那个因缘了，自然就会有那个因缘再度相遇，在这有佛法僧的地方再度相遇。是你是以什么样的身份，我是以什么样的身份，其实一点都不会阻挠的，不会在这上面啊，我不熟悉你，你不熟悉我，那个是凡夫的眼睛看不懂，凡夫的眼睛看不懂，只能认得啊，这个人哦啊，我那很对他很信任，很相应啊，那有的人就觉得很生疏啊，对不对？那不管如何，生生世世啊，这个因果不爽嘛。所以这里面呢，彼此当中都曾经，我们是凡夫啊，留下意识里面的，若是善的，就有留下一些好的结构。那这个来生来世在一起学佛的时候，就很自然，就很自然的，很自然在上面都不会尴尬，大家一起在往前。所以当你啊，好，现在譬如啦，这样比较容易了解。好，那此生此世呢，因为某种因缘，那我施惠于这个人，那我是无为的心，那你还是会认得我啊，你还是会认得我啊。拍谁啦，这句都用我说得较大声一尊啦，不是刻意的。好，你还是会认得我，但是我在个会师的时候，我会不会强烈的那么记得？其实如果你是无漏无为的心，你是不记得你师受师的那个人，因为他是平等化。可是我们一般人呢，你师受给他的这个人你不会记得，可是受师的人会不会记得？会啦，比较会记得啦，是不是？你受人家的好处会不会记得？我怎么紧改放不记得，三轮体空，你空得太早了一点。我们这个因果不爽啊。那当然你要报，所谓我们都上报四重恩嘛，报三宝恩啊，报父母恩啊，报众生恩啊，报国土恩啊，这有的是讲国王恩啊。这里面呢，你是不是这里面依这样的一个受师的角度，然后发起自己的佛性，看到自己的因缘果报，然后愿意呢也能够学习行菩萨道，而不失供养与所有的一切所需要的众生，这是一个学习模式嘛，这是一种 copy。 那再说你是不是记得哪天啊，来生来世啊，你还没修到那个好那么好，那有一天你还是缺乏食物的时候，那你会不会想到，哎呀，以前有一个印可法师，他曾经给我一口饭，会不会想到我现在好饿哦，要是有另外一个印可法师，现那个时候的想法大概那个名字不是很重要很确切，但是你怎么心悬念悬系，会不会是那个人？这个就是在无形当中啊，我们变一切处无形当中就抛出一个讯息，你是不是会思忆这个人？自然会这样的啊，谁啊，行行好啊，给我一碗饭吃啊，想我小时候当个小乞儿的时候，就有一个老婆婆给我一碗饭吃，是不是思忆就回到那个老婆婆啊？那他的精神层次啊，这个如果修行好到一个层次的人，谁在呼唤你，你知不知道？好到一个层次知道，我们现在当然不知道，因为我们一直忙着自己混乱当中，当然就不知道。可是清净的法身大士啊，佛菩萨为什么千处祈求千处应？因为他们是没有世间的杂思杂想啊，这个法身变一切处意愿嘛啊，这所有里面，所以他会知道。那你专念受持的时候，他如果已经圆满了这个功德力，是不是会有应化的情形，或
或是你的善因缘在左右邻边。比如说，好，就举例了啊、哦，举例了，那你跟我有一面之缘，那你也很感恩感念。那有一天呢、啊，从民国50年的时候，我施给你一斗米啊，到民国105年的时候。你真的也很饥饿啊，你就想到哎呀，当时啊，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个人施给我一斗的米啊，那现在有没有什么善心人士啊，救救我啊，啊，当时的那个好心人士啊，你在哪里啊，你心里是不是在呼唤这个人，那这个人听到你的呼唤啊，可怜啊，但是他的悲心啊，悲悯心啊，所以夸我不要都告一，但是你身边还是有很多跟我有联系的，于是乎这个善因缘啊，他就会传呼啊，当会就救济于你。比如你现在有灾难啊，那慈济在花莲啊，那你是在屏东的山上发生问题啊，这个上人他不会跑到屏东去救济你。他就会发布命令啊，从屏东的这个所有的慈善机构的组织发动去救助你。这个意思。所以呢，这个有些时候是因缘跟因缘跟因缘。这样子啊，它不是一对一的。那有些时候会有一对一的现象啊，那个是应化身。那这个地方为什么药师如来他能够做到这样呢？他说啊，得闻我名是我成菩提之后的事哦。啊，那所以这些众生他们有这需求的时候，那药师如来当然有这样子啊的广大神通，可以让这个众生得到上妙饮食。那后来再以法味的如法的这个妙法的滋味，当然就是讲佛法来带他毕竟安乐而建立之，达到毕竟安乐，就是在讲啊能够成佛啦啊。那这个地方我们要知道食物啊，我们对食物其实都有迷思啦，我们对食物都有迷思，所以佛所说哈、啊，这个食物上面啊，我们都会在想。哎，那如果是这样子，我不食人间烟火，那我是不是早日成佛？其实佛不是这样讲的，佛在讲说哈，我们这个修行人呢，他是要自在解脱，他自在解脱并不是无食的状态，而是他在所有一切需要还没解脱之前呢，学佛的时候，所有的需要都不执着，他。没有那种束缚，自在而合宜，所以它不是局限个别的状态。好，我对食物特别的需求，我对衣服特别的需求，然后我这个也需求，那个也需求。他意思是说，你把它简化，修行就是你把它简化，简化到你对于食物它是适合的，也跟你的因缘福报吻合，而没有特别。产生对食物的执着，那对衣服也是一样。所以世尊在教导这些弟子们如何开始学习的时候，他都是要简化这些弟子们，就是声闻众啊，声闻弟子们他们的衣食问题。所以为什么出家人对衣跟食上面的规定，跟在家人不会让你为所欲为，就是为了。要让你从中这里解脱出来。在《摄大乘论》里面，他解释啊，凡跟圣，他对于食物上面呢、这个衣食上面，他有四种区分。第一个叫不清净衣指住食，所以这个不清净衣指住食讲的是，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不清净衣指住食讲的是欲界的众生，就是我们凡夫众生啊，是欲望很多，所以所有你行住坐卧里面其实都是欲望，尤其对于食物的欲望很强，所以因为四食让欲界的众生相续生存，但是这些相续生存在凡夫的角度其实都是非清净啊，也就是不清净的意思。那我们要如何让自己能够比较清净呢？那就要依着世尊所教的办法来达成。那如果是色界的众生跟无色界的众生，他是净不净衣指住食，也就是他是有业，
它是有处跟事三时，它没有断时。好，那这两界色界跟无色界的众生，他要靠着他就是当时修的善业，所以他的基础要有业，那他有思维啊，以前的修行啊等等的这些处跟意识啊，所以他有的是清净的，有的是不清净的，所以他有净不净、一止住时。那这两个就是三界嘛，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那清净一止住时讲的就是世尊教导弟子一样是四时，但是这个四时是要让声闻跟缘觉之身相续生存，而不是把意念放在上面。所以你要吃这个断食的时候，是不是不减择？是要起食嘛？那你在思念这个食物的时候，不用思念，那你一定是日中一餐，你不用再想象那么多。食有食时啊，食的时候啊，世尊有讲啊，天人是一大早吃的，诸佛是中午吃的，畜生是黄昏吃的，恶鬼是黑暗的半夜吃的。所以这个各种不一样的众生类，他吃的时间不一样。同学有没有到黄昏的时候去竹林子？哦，你会发现那晚齁齁都紧来吃暗顿。有没有很多那个畜生啊都是吃这种黄昏的。黄昏吃好了就饱饱的好休息了。那鬼类是晚上的，所以鬼的出没跟这个娑婆众生是不大同一个时段。所以呢，世尊有规定啊，怎么行住坐卧，怎么吃啊，都是为了让这些声闻跟缘觉，他的身体能借假修真，而心思不放在上面。那第四个叫做能显一止住时，这个就是在讲世尊。世尊是在娑婆世间八相成道，示现八相成道，所以他是不是一样跟我们一样，他有思考，可是他思考是清净的，他的意识是清净的阿摩罗识，这是转世成智的。他的一跟十是不是如法如律，那也有因缘果报，可是他不在上面做文章，所以呢他示现一止住十。那前面讲的这四十都是佛之十，佛并没有说他不持啊，佛没有说，他只是他这上面是示现的，能显一止住时，他是在示现，而且他心思没放在上面，他是毕竟清净的。那我们如果可以在我们生命存续下去的基础点上，就是时的上面好好的修为，那果真是会有不一样的体悟，而且也自由自在多了。那话说呢，那人对于食物上面总是有一些自己的想法，那也有一些理想的饮食习惯。那这些理想的饮食习惯跟自己的想法，其实跟自己的福报业报也有关系啊。那你懂了，像佛的话他什么都懂，那这些食物也是大自然里面的，他也不会特别爱什么，然后必要的时候就取用，因缘里面也自然这个会现前会有，那他就取用，那是不是心中就不用在思维这个饮食上面，不用再花脑筋在这上面。那我们凡夫呢，如果是以习气，以自己的喜好的习气，你就会思思念念想要那个特别的食物，于是就会有不平衡的情形，就有不平衡，这个东西过多，那个东西过少，那身体也会有一个自然取向。其实很多食品是有替代品的，那有很多人吃素，哦，我吃才这么辣，那隔三个月就好了，就是它的来源呢，你的营养的管道，你摄取这个营养素的管道，它需要一点时间去转化，它转化之后它接受了，身体就转过去了，那这个是要一点点时间没有错，那并不是说真的它不烂，我是感觉吃材料我吃不烂，啊，以前烂烂实在一包都没吃的，是这样子啊。
那以前呢，家里环境啊，会有家族都有家族饮食习惯嘛，对不对？不管是怎么样，就是在这样。那最后呢，他自己看得很明白、很清楚的时候，就知道这什么，这食物吃进去就知道它是什么养分，它的走向是如何。你只要没有个别的分别之见，纳受它，慢慢的就很清楚，就很明白。那佛不是有一个上妙饮食，上妙饮食的这个32相里面的嘛，对不对？好像是20几吧，26啊，有一个上妙饮食啊，对，味中得上味相，32相里面的第26相。所以佛是不是所有都清楚？可是佛并不会跟阿难讲说：“阿难，我今天要吃葡萄。”佛是不是也是托钵？是不是跟众生一样托钵？那他是不是不谴责这个？那他大家在做供养的时候，会不会跟他的福报相呼应？会啦，这样知道。可是他在这个食物啊，当然了，当时世尊有讲嘛，食物托钵回来要分四份。出家人托钵回来的食物分四份，自己只吃一份而已啊，都其他三份都是要供养的。第一份就是要供养同样是清修的生病的僧团里面生病的修行人啊，第二份要供养的是这个贫穷的乞儿、乞食者。当时啊的环境并不像现在啊，所以有一些呢，他是所谓贫病交加的，就是一般的大众要施给他食物。第三是鬼神，第三他还有辨识施食给鬼神界，那第四才是留一份自己吃。当时是这样，那世尊在这个饮食是不是一样是托钵？那一样是托钵，他会不会懂得这营养成分？一定懂得的，但是会不会计较？不会计较。然后在饮食的摄取啊，因为他胃中得上胃相。所有的食物的最原始、最营养，所有的味道都是完整的。咸有咸的味道，甜有甜的味道嘛，酸甜苦辣涩都是一种味道啊。它并不会起分别见，所以所有的食物都会发展出最好的营养，这样子。那我们一般就是因为已经有谴责了，所以越来越迟钝嘛。你谴责的投自己所好啊，这个地方。那不喜欢的就隔绝了，自然他就最后就会有落差。那这个是对于饮食上面的一些迷思啊。那在《瑜伽师地论》里面讲啊，四时的观法，我们不管是对于什么样的食物，你要学会这个观法。如果说断食，你看吃的又饱了就饿，饿了又饱，吃了又胀，那一天到晚就是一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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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那这个餐餐上面呢，就起了好多的想法，不一定烦恼啦，有时候也会有娱乐欢乐啊。如果你在这个断食上面啊，有很多很多不能够安定浮动的这种心呢，这《瑜伽师地论》教我们怎么观。他说啊，要观断食，犹如旷野中饥饿之父母，不得已而食己子之肉。就在旷野中啊，自己好饥饿啊，那很不得已啊，就把自己的孩子开来吃。因为我们如果是断食啊，在执着在这个食物上面的美味啊，有的人是不是口味上面比较没办法超脱嘛，所以每天都想着一些山珍海味。你就要想啊，一切众生我父母啊，那也有可能是跟我交叠，那你要想这些都是我的孩子啊。佛不是叫我们看待众生都自己唯一的儿子，看待众生呢，不是看到人而已啊。当然没有说你要叫蚂蚁妈妈，你要叫蟑螂爸爸，没有，不需要这样啦，不需要这样。但是你要杀众生肉的时候，你要感受到他的痛苦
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观察自己这么贪婪的着重这口味，就像自己是父母，而杀自己的孩子来吃。那想一想，久了你就会，这个断食上面的贪婪啊，跟那个躁动，就欲望就会降低，这样就能够进入修行嘛，对不对？那如果触食，有的人呢，心理上的啊，那种还有接触啊，上次不是在讲介绍这四食啊，这个衣服的感觉真好，这有的东西的那种质地真好，现在人很追求这种嘛。所以如果是触食啊，你就要观，你叫观这个触食，犹如声波牛皮，就把这个牛皮扒下来，任由蛛虫啮食，然后虫就在上面一直吃，一直咬它。草木针刺，就像草根木这样扎下去。你想一想，哎呦，还贪恋这个干嘛？说实在，人就是一张皮呀，人是不是一张皮？裹着自己的这个身体啊。那你要想，你就是那么喜欢那个感觉。记得啊，有一次啊，在过去啊，有一个同事，他儿子啊，不知道是哪个动物来转世的，真的很明显。他这个儿子啊，每天哈，什么东西他都用摸的，一拢用摸的啊，什么啊，来吃饭呐，或怎样，他就开始去摸，然后这个碗呢，他也就开始摸，去到人家家里，他就开始摸，眼睛也在看着摸，晚上睡觉就要摸，呵呵，摸摸背的脚啊，什么什么，棉被啊什么的脚啊，什么都拿来摸，就摸一摸，他就是触食啊，对不对？他对于这个很敏感。他就是要摸了，他才肯定这个安全跟他自己喜不喜欢，那很难管教。他说哦，他为了教他儿子大小便呢，自己讲叫咩起笑，那是伊自己讲的。伊讲哦，他就没有办法束缚他，叫他去坐马桶。他每次啊要上大小号的时候哈，他就会去找一个空旷的地方啊，比如客厅最空。他就会找一个空旷的地方，还在最中间的地方大小便，还不会想要去引，就是如果是动物的话，是不是会拨一些草啊，拨一些沙石去盖它？啊，不会啊。然后他就是每次都是找那最空旷的地方，然后去上大小号。他每次跟他讲不对，你一定要去厕所如厕啊，叫他蹲在那马桶上面，他怎么蹲他都不会蹲，他就会。就是跳上去，跳下去，他也上不出来，他就一定要去旷野中大小号。你说是不是动物出身的？是不是动物出身？这人哦是有习气的，你这习气哦，最后就会产生这样。还有一个女生哦，她习气也很重，她喜欢狗啊，她喜欢狗。她说她上一辈子一定是狗，她只要去到人家家里，有狗的味道，她就是。真亲切，狗不是有高很吗？他的狗的大小便啊，什么什么，他都还能够闻得出来，说：“哎，你们家狗生病了，口臭啊，那味道他都会分辨啊。”然后狗的大便，他每次啊，那狗去上完大便啊，他就会把那大便，他自己养狗，他就把大便啊拿个筷子。不是吃的筷子，煮筷子，他就拿筷子把大便拨一拨，看看这条狗，健不健康？你看他对狗了解到这个程度，上辈子是不是狗？太了解了，是不是？这是有习气的。我这样讲就是说，同学，有的东西啊，你如果这上面转不过去啊，真的要得修啊，放淡放淡放淡了啊，要不然来生来世在地上爬。因为现在养成习气，有的人就很爱闻那个味道，他的嗅觉特别的敏锐，有的是触觉啊，这个都是习气。所以当如果说我们有触食啊，就是这上面特别特别的执着啊，就要观察，哎呀，好像这皮剥掉，然后虫都来咬了、来扎了、刺到，所以久了你对这个触觉就不再想要追逐它。那如果思食呢？那思食的话，就要想，我每次这样想着想着想着啊，就犹如成一只大火，就像一个城市着了火啊，
那整个城市都烧起来，因为我就想啊，想的是不是内心就会起很多的浮动的心思啊，就想要去追求，想要拥有，那种思想上面的满足，那种是一种欲望，一种火。那事实犹如盗贼身受300毛之钻刺。那是啊，观事实，有的人意识层次啊，就好多好多的思维啊，什么样什么样，就是自己留下来主观意识成就的东西。那你就要观察，其实自己太爱在这个思想上面呢，意识残留的这些上面，都要满足于我个别的想法。那像这些啊，你要观察，就好像盗贼呀，啊，什么都穿进来，有300只的毛啊，啊，钻进来。因为你其实你每天都是在感受感受，像这种事实特别敏锐的人，他一天到晚都在强调于他的感受，因为受以事为体嘛。那这个这样，你次第慢慢修行观身受心法四念住，那慢慢的这个对于这个事实啊，我们这任何一切众生的事实的上面，才能够跳脱出来。这是一个入道之门。那说到这个时的时候，为什么佛菩萨他这么慈悲的要来帮助众生？如果他没有办法活下去，那上妙饮食先供养他。这里面呢是诸佛菩萨他讲了，他说啊，如果我们布施供养啊，给需要饮食的人呢，他是有得五种，就是受者啊。跟你这个布施者，他都是得五种福报啊。他第一施命，就是说，如果人呢，他没有饮食，是不是憔悴不堪？7天就奄乎寿终，这是人呢最高啊，身体的极限是7天。你7天啊，如果不吃，都有一点点水啊，是可以活着的。所以呢，智者他就是会做施食的动作，那这个施食其实就施命，你布施给人家饮食，其实就是布施给他，让他能活下去的一条命。那所以你布施给人家饮食，他如果能够再存活下去，你的果报是生生世世那长寿啊，长寿，说寿命延长，不终夭伤，那自然呢，福报财富有无量，因为帮助人家能够活下去。那我们要有正确的想法。我们一般啊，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菩萨是不是会有布施啊？财施啊，财施也就是物质上包括食物这个部分，这个部分是众生有所需要你才布施啊。那如果大家食物都已经够饱足了，很好了，你就不用一直在诱惑他啊，你也不吃了，哎，那边吃，我跟你说，我吼共用你这项更加好。啊，你在你也生诶，我在嘴皮头顶诶，就一定要把它往上提提提提提提，增加他的欲望，这是错误的教育，不是。所以菩萨佛菩萨他的布施是贫者，不是贪者，他是众生有所需要的时候，所以呢，这叫施命。那如果我们布施给人家饮食的时候，自己也会得到这个气力，这个。颜色尾巴人见欢喜的果报。这怎么说呢？他说如果人呢没有饮食的时候，颜色憔悴，然后这个施者不吃帮助他让他活下去，那自然呢样子就会恢复。所以这个不施者他的果报世世端正，升天世间。就是说你如果是有为的心啊，善心啊，还是一定有果报，但是你也可以舍这个嘛，你也可以回向哦。那这个时候你自己感得颜色尾巴人见欢喜，起手作礼是为施色，也就是颜色很光明，那很光盛的样子，就是不是晦暗的，这个就施色给人家，也就是施食啊。其实他的果报是，这是第二个。第三叫施力，如果人没有饮食的时候，其实就是身体羸弱，意志薄弱，什么事也不能做，
所以有智慧的菩萨们，他们就会真的帮助众生。那施食其实等同施给他力量。那果报呢，自己事事多力，就是 不会很虚弱，然后生天人，人间或天上，那力无等双，出入禁止，力不耗减，是为施力，也就是有力量。那这种呢，说实在哦，这种跟累世修行有关啦，啊，此生此世的因缘果报也有关啦。好，那再来啊，就讲哦，这个布施给人家饮食啊，同时也叫施安呐，最后自己会果报啊，是安然的。因为啊，人不得食啊，心里是不是愁闷，身体啊这样微坐啊，那身体啊就是心愁生微。啊，心里很忧愁，身体很微脆，然后坐起不定，腰啦，那这也不是，那里那也不是，不能自安啊。所以智慧者施食，就是让他能够安定下来。那世事的果报呢，是安隐升天人间，不遇众殃，也就不会遭遇到一些祸害，走到哪里都会遇到贤良的人，财富无量，不重腰伤啊，不重腰伤，就是也会有财富啊。这个因为你施食，对，能够让人家安定。最后一个施变，也就是说，人如果他没有饮食的时候啊，身体羸弱，意志薄弱，口不能言，也要表达，说话都说不出来。所以智慧的这个诸佛菩萨施食给众生，让他能够把话说出来，那他的果报呢，自己的果报，生生世世口说流利，无所执碍，就讲话能讲得清楚，那不会有所障碍，那智慧也能通达，那当然生人间天上啊，所说的话的闻者欢喜啊，弥不其手，听才法言啊，就是五福之一啊，就是因为从施食开始这样去布施。所以讲到这里的时候，原来啊，民以食为天啊，而人啊要活下去，这饮食是基础的。所以如果众生有这饮食上的需求，所有的你要修行的时候都应该在这上面不吝惜啊。那我们说施给人家食物啊，也要对时机，要对啊。那有五件事叫应时，也就是时机是拿捏得很对。第一，远来，有人从远处来，那一定是不熟悉嘛，没有食物，所以你应该供养他食物。第二个是远去，他要去很远的地方，总是要带一些食物粮草啊。啊，过去不是像现在啊，现在你只要带一张 credit card， 要刷卡啊，那或是旅行支票，你到哪里都可以买的。过去不是啊。你可能要做好好多的那种干粮啊，是要远去。第三，病时，生病的时候啊，自己无法再催煮啊，那虚弱也需要不一样的营养，所以有生病的时候，就是应该我们提供给他食物，帮助他的时候。第四，冷热时，天气非常冷或非常热，他有特别的需求。啊，热能不足，很冷，那我们就应该给他热能的东西。如果他很热，那就应该给他比较凉的水喝，这个就是应该的时候。第五个叫出得果菇，也就是如果你自己有新谷，如果你有种就是刚种下来收成的食物，就应该先供养给持戒精进的人，然后自食。这是真义阿含经，佛教导弟子要这样做，教导大众要这样做。所以你先供养精进修行的人，然后自己再吃啊，因为他们精进修行，他们看待这个食物已经不重了，但是呢他们是借假修真的啊，有一天他会为我们说法，这样子啊。那话说有个故事啊，有一个故事跟食物有关的啊，因为这里面有讲啊哦，有的众生啊，他饥渴所恼啊，为了求食物啊，造诸恶业，做了很多很多不对的事情。那有一天呢，世尊就跟阿难两个到河边啊，惊醒。
他这个河边惊醒，就看到两组人呢、啊。两组人呢、啊，阿难就看得很奇怪，看不懂，他就问世尊，他说为什么有500个恶鬼在那边唱歌很开心？这边有500个恶鬼，这边好开心。那又看到好几百人呢、啊，是人哦，哦，然后在那边哭哭啼啼走过去，阿难就问佛，鬼为什么要那么开心的唱歌？那个是活着的人，那一堆人为什么要在那边哭哭啼啼？佛就回答阿难了，他说：“这个恶鬼，这500个恶鬼啊，应该是一个祭祀的时候。”世尊说：“啊，这500个恶鬼啊，因为他的儿子亲属听闻佛法知道，所以呢为他做服刑，帮他做一些好的事情。”还为他诵经啊，啊，告诉他要转念啊，等等的，啊，布施供养修行人啊，当时都有这样嘛。所以呢，这个恶鬼家里的儿子眷属帮他做这件事，所以他们的果报就免除了恶鬼的这些苦痛，而且精神层次提升。因为鬼是什么？私食啊，他不是真的要吃很多很多种东西，他只是意念动了啊，这个东西就变现。所以有的人用数计有啊，就是要骗鬼的。有人是不是要做数鸡、数鸭、数什么，对不对？其实他是私食的，可是他有那个形象，所以他用变食的。那有的人就以为说：“欸，我死，你一定爱给我拜哦，无我要吃啥？”有的人想讨啊，就表示你一定要做鬼，自己好。真的、啊，有的人说：“哎呀，我死了哈。”你这个怕死谁，你就一定要给他摆齁。啊，我爱这个。其实这个意识已经自己很私啊。是不是落在这个点上面？那很危险欸。那很危险。好，那再来讲。所以他们很开心。他们已经有法药了嘛。他就不会再那种贪啊追逐啊那么痛苦。那这个这些数百个人呢，而且长得好好的人，他们为什么在哭呢？因为啊，他的儿子亲属就只是为他杀害，只是杀害，那没有帮他做一些真的积功累德、作福的事情，所以啊，后来大火逼之，所以会啼哭。就像有的人呢，他生病啊，那儿女说啊，爸爸妈妈哦，你破病，我要较好的给你吃。哦，阿舍西就取那个最上等、最上等、最好的东西来给你吃，其实都是用众生的命来供养于你。那最后的果报是你要担啊，你要担，你的病不一定会更好，而有些时候可能还有一些所谓你看不见的那种怨气，那种那只会增加你疾病，病不一定会。健康起来，所以这些人呢，数百好人，就是身体好的，可能老者，那他越来的那种压力越重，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有智慧啊，我们要有智慧来看食物这么一件事情。如果不信因果，有的时候果报不爽。再说一个故事啊，所以有一个长者在。当时呢的社会，有钱没钱呢，贫富悬殊很大。他们有守陀罗，也就是奴役制度嘛。那还有呢，刹帝利呀、婆罗门种这些种族种姓高贵的。哦，有一个长者名字叫鸠留，他是不信因果的。那有一天呢，他就跟着一些同行的一些人呢。一起他做生意呀，啊，时间到了，很饿啊，就进入要经过一个树林子，啊，经过树林子啊，在里面有点耽搁，啊，肚子很饿，他想啊，哎，要回家，或是要去找到食物，结果不容易，啊，这不容易啊，他实在太累了，就看到这个树林里有很多树，那这个树啊，他就实在太饿了。然后就看到，诶，有一个树神，有个树神在这个树林里，他就给他
问讯一下，作礼，然后跟着树神讲说，哦，我们好饿哦，真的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啊？啊，这个树神看到他很饿啊，就伸出五根指头啊，就伸出五根指头，哎，那这五根指头伸出来之后，这自然从这五根指头伸出好多的饮食，这个树神就伸出这五根指头给他吃，他是带队先锋，他就吃了，哦，很好吃，吃了之后他就一直哭，他就开始大哭，啊，这个树神问他，你哭什么啊？你不是肚子饿，我已经让你吃饱了，你为什么还哭？他说我还有500个伴呢，这500个人啊，肚子也都饿，一大饥渴。那这个树神就说，过来过来过来，大家就一起过来，然后他就一样啊，伸出这个指头啊，那每个人都能够饱足，源源不断都饱足。那个长者看到大队人马大家都吃饱了，很是奇怪，就问这个树神，你是到底是什么神通啊，那你到底做了些什么事，你可以今天有这么大的福报啊？这个树神就回